電視機是每個家庭中不可缺少的東西，除了用作消閒娛樂外，更能維繫與家人間的感情。雖然電視機的一般壽命都較長，但亦難免意外及機械零件故障等問題發生，而一旦過了保養期，原廠的維修價格必定十分昂貴。如果過了保養期但又不想花更多錢買新的電視機的話，我們可以幫助你解決一次的問題。我們能為你提供一條龍的服務。售前我們擁有即時免費報價服務，能事先得知大概預算以及故障原因。下單後維修師傅就會上門檢查講解並上門維修，而售後則有3至6個月的保養服務，或可按需要加錢去延長保養期。我們的服務範圍包括港九新界，並且提供即日維修服務，最快能在下單後3小時內為上門進行維修，而且我們的辦公時間更是由早上9點至晚上11點，只要你一通電話，我們都能隨傳隨到，以最快的速度為你提供上門維修服務。而在質素方面，我們每一位師傅都是擁有多年經驗的持牌專業師傅，對任何品牌、類型的電視機都了如指掌，能為你解決屏幕故障、屏幕內容故障、電壓不正常等大大小小的問題。最後在價錢方面，我們的收費是眾多維修公司中收費最便宜。以電視機上門檢查費為例，一般是200元起。如有疑問，歡迎各位致電查詢，我們會以專業知識解決你所有的疑難，並且為提供低價格、高質素、高水平的服務，務求令每一位顧客滿意。電視機清潔保養方式，如果想要延長電視機的壽命，日常的清潔保養是十分重要的。以下就是關於電視機清潔保養的日常小知識。電視機保養的關鍵在於讓電視機能長期處於健康的運行狀態，因此我們首先要注意其使用的時長。電視機使用過長會導致內部零件溫度過高而造成無法修補的損傷，而且長時間觀看電視機亦會使眼睛出現疲倦，甚至近視加深等眼部疾病問題。如非觀看電視機的話，就應該關閉其電源，而電視機使用時間亦不應超過8至10小時，從而讓電視得到充分的休息。另外要注重的是電視機的工作環境。香港天氣潮濕，一到梅雨季節更是濕上加濕，而空氣濕度過大可能會導致電視機內部的電路出現受蝕等問題，所以電視機最好擺放在乾燥通風處，並且避免放在電視櫃內，以及遠離暖氣等熱源，還有避免放在陽光直射或燈光較強，以確保電視機有足夠的散熱條件。而在梅雨季節則可以適當的開啟電視機，保證電路能正常運行之餘，又能讓內部運作時的溫度可以降低其相應濕度，必要時亦可以使用吸濕機。最後，在靜電作用以及隨住使用時間的增長下，電視機的表面可能會吸附過多的灰塵，而灰塵可能會遮蓋電視機的散熱孔，導致無法散熱的情況出現。除了避免把電視機放在灰塵飛揚的地方，以及在不使用的時候以深色的布罩掩蓋電視機外，定期清除灰塵的工作亦非常重要。清潔前請先把電視機關閉，然後用柔軟的棉布、眼鏡布或脫脂棉，之後就可以用蘸少量清水輕輕擦拭電視機的外殼及熒幕。注意千萬不要使用酒精、洗滌靈等腐蝕性液體，而市面上售賣的液晶屏專用清潔液則需謹慎使用。電視機的擦拭方式則用可以由左至右，從上到下的方式，而在擦拭的過程中需避免在同一個地方來回用力擦，防止熒幕表面被刮損或出現壓痕。
使用濕布擦拭後，再以鉗布擦鉗即可。在7、80年代，電視機是中產以上家庭的奢侈品，並非每個家庭都能負擔得起。電視機更是當年市民主要的娛樂活動。下班放學後，不少人都會趕快回家看電視。至於沒有電視機的市民，則會想盡一切辦法黐電視睇。隨住經濟的發展，時至今日，電視機不但普及化，更已進化成大螢幕、高畫質的 LED 電視。雖然如此，電視機仍然是不少家庭的娛樂活動。一到晚飯，必定會打開電視機送飯，或在飯後一家人坐在一起看電視節目。電視機可以說是現代都市人中僅餘的家庭活動。因此，我們注重每一位客人的需求。只要在晚上11點前下單，我們便就以最快3小時內上門進行維修，並且能以最低的價格獲取高質素、有保證的一條龍電視機維修服務。